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 YouTube 黄金3小时。如果是我的铁粉，请给我一个 like。第一次看我的视频，请您静悄悄的给我一个 like。我有一个医生朋友告诉我，咳嗽的时候用大蒜加它一起喝，1杯5毛钱，可以润肺止咳。如果不懂的人实在是太可惜了。最近天气开始慢慢炎热了，很多朋友就比较贪凉，冰水、冰淇淋每天都不断，一不小心就引起感冒，稍微不注意就会容易咳嗽、痰多。前段时间带着孩子出去逛了一圈，因为没有戴口罩的原因，导致第二天起床孩子一直咳嗽。本来想拿点药给孩子吃，刚好朋友来家里做客，他告诉我孩子吃药不好，建议我用食疗的方法来治疗，还给我分享了一款咳嗽的食疗方。本来我也是抱着试一试的态度，没想到坚持1天喝2杯，连续喝了3天，咳嗽已经好了。今天就把这个食疗方分享给大家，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看吧。首先准备一个大蒜，我们把大蒜的皮剥干净。大蒜第一可以消炎杀菌，大蒜中含有硫化物，具有强大抗菌消炎作用，对于多种杆菌、球菌、真菌和病毒具有抑制和杀灭的作用。第二，可以预防肿瘤和癌症，大蒜中的硒元素可以抑制肿瘤细胞的生长和繁殖。第三，预防感冒，大蒜中含有一种叫做硫化丙烯的钠素，对病原菌和寄生虫都有很好的杀灭作用，可以预防感冒。第四，可以抗疲劳，大蒜是含有维生素 B1 的食物，维生素 B1 与大蒜所含的大蒜素结合在一起，有很好的消除疲劳、恢复体力的作用。大蒜我们只需要5-6颗就可以，将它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块生姜，民间有早上3片姜胜过喝参汤，每天3片姜不老医生开药方的说法。第一，生姜温中散寒，体寒怕冷的人可以吃一些醋爆姜，用醋收敛的作用，把生姜温阳散寒的作用充分发挥出来。生姜可以抗氧化，预防癌症。生姜中含有的姜黄酮是天然的抗癌成分，能够有效的阻止人体内细胞癌变，能够有效的抑制肿瘤。第二，生姜可以发汗解表，祛风散寒，适用于风寒感冒以及肺寒引起的咳嗽。第三，可以改善血液循环，生姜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有助于恢复和改善血液循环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生姜可以防止动脉内脂质沉积，降低心脏病。第四，生姜可以增加免疫力系统，生姜富含抗氧化剂和姜辣素，有助于增强人体免疫力，防止多种疾病，可以帮助减轻压力。生姜具有减轻压力和缓解紧张情绪的效果。第五，可以促进胃部消化，生姜不仅可以帮助消化和吸收食物，而且还能缓解过量饮食导致的腹胀。第六，可以通鼻防过敏，生姜有助于缓解普通感冒引起的鼻塞，也可以缓解花粉等环境过敏导致的呼吸道症状。生姜去皮清洗干净之后，将它切成片。为什么说生姜去皮？皮是属于凉性，姜肉是属于热性，所以我们把生姜皮一定要去除干净。切好的生姜放入碗中备用。接着准备半个小萝卜。白萝卜是一种非常常见的食物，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都是非常高的。大家都知道，白萝卜具有通气润肠的作用，适当吃一些可以缓解胃胀，能够促进排气排便。第二，萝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 C，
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最重要的一点，白萝卜可以清热化痰。第二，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。天气多变，容易引起感冒，适量的吃一些白萝卜，可以起到一定的预防作用。因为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 C， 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的能力。另外，白萝卜煮水还可以止咳化痰。平时人们出现咳嗽、痰多等不良症状的时候，可以把白萝卜切成薄片，放入锅里煮水，可以让咳嗽、痰多的症状很快的减轻。白萝卜切好之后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适量的葱根。葱是我们日常生活中不可缺少的调味品之一。日常我们做菜都会用到葱白或者是葱叶，而葱根会被大家所丢弃。第一，葱须可以解毒调味。葱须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表、通养、解毒调味的作用，主要用于风寒、感冒、阴寒、腹痛、恶寒、发热、头痛、鼻塞、乳汁不通、大便不利等。第二，可以预防癌症。葱须所含的果胶可以明显的减少结肠癌的发生，有抗癌的作用。葱内的姜辣素也可以抑制癌细胞的生长。葱须含有微量元素 C， 可以降低胃液内的亚硝酸盐，对预防胃癌以及多种癌症有一定的作用。第三，可以增进食欲，缓解疲劳。葱须像洋葱一样，能够刺激胃液的分泌，而且有助于食欲的增进。葱须清洗干净之后，控出水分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然后加入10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开火煮上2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底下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20分钟之后再加入小红糖，红糖的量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，喜欢甜一点的可以多加一点。红糖性温，具有暖胃、暖肝、散寒、活血、舒筋止痛的功效。如果家里有糖尿病的朋友也可以不放，不放糖也不影响汤的疗效。如果放了糖的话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，喝起来都会比较好喝。这几种蔬菜加在一起煮一煮，都是天然的感冒药。煮好之后，将它倒入杯子里，就可以直接饮用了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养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